阿姨，雨晴，你来啦！对呀，我刚从沈阳飞回来，给你带了好吃的。哎呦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哎呀，来，快坐，坐坐坐，雨晴，快坐，来坐坐坐，哎，坐下。阿姨，你都瘦了？没有。我说，说你们要结婚了。阿姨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爱他，照顾他，我们会很幸福的。谢谢阿姨，谢谢妈。阿姨，你不许哭，我高兴。